我姐都是我不同时期的偶像，我觉得你们两人在一起联手，一定会马到成功的。本来这次不太想来，但是既来之则安之，我替方淼先敬大家一杯。来，希望这次贵团队的工作不会像以前一样贻笑大方、漏洞百出。难得我们大家聚到一起，对吧？又点了那么多好吃的菜，咱们不醉不归，好吧？嗯，喝吧，赶紧吃吧，差着点吗？先喝一个呀！来来，走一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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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合作愉快啊！残酷的武林绝学。哎呀！哇！哎呀！嘿！哎呦！哎呦！哎呦！啊！余光，你输了。老包，你慢。讲真心话还是假？对，快选一个。真心话，大冒险。那我选大冒险。大冒险吗？有什么好怕的？真心话呢？我没有，我选大冒险。哎呀呀！哎呦！这个好，这好，这好。啊，这个人就是爹，啊，这个人就是妈，这个人给了我生命，给我一个家。二，一想到周一，我就想到周末。干嘛呀？哎，周一。我没才艺，我喝酒，喝一满。出东门奔城西，树木狼林长得齐。但南边来了个小大姐儿，挎着个篮子去摘梨。这摘的是一个一，一个二，一二三四五六七。一棵树上摘着七样果，结的是鞭子、橙子、橘子、柿子、李子、栗子、梨。